大家好，我是东京走着瞧的韦恩。这集要介绍的是十个东京散步看风景的好地方。这里的风景会注重在自然景观，想看人文风情的话，我们可以另外做一集介绍。那除了单纯散步之外，这些地方的附近也都有观光机能，不用担心要特别跑很远，只为了散步哦。加入的方式很简单，只要到我们的频道首页，在订阅的左边有一个加入的按钮，在加入之后就会跳出订阅的方案及说明，依照程序填入资料就可以加入会员啦。那我们就从几个热门的地方开始吧。首先来到的是浅草，从银座线浅草站的五号出口出来，就可以看到无锡桥了。这边沿着河畔有鱼田公园的步道，而且两旁种满了樱花树，还可以看得到晴空塔。如果樱花季的时候来，绝对是超棒的散步地点。今天介绍的散步路线，要走多远都可以自己决定，大部分也都有座椅或者是草地、阶梯等等。走累了就席地而坐看风景，也是很棒的选择。无锡桥另一侧的鱼田公园还有日式庭园，可以散步过无锡桥到对面看看哦。浅草附近的景点，请参考第一次东京旅游一定要去的十个地方。第二站来到一样是观光重镇的新宿，而在这个东京的重要枢纽，也有着可以看风景散步的悠闲地方，那就是新宿御苑。新宿御苑被官方称为东京版的纽约中央公园，它的外围有 3.5 公里，它的面积有 58.3 公顷大。而这边在春天的时候呢，有上千朵的樱花树，也是东京人赏樱的最佳景点，带着他们的野餐垫还有餐点在树下赏樱，真的非常的棒哦。新宿站附近的购物请参考十个东京购物天堂。第三站来到的是青城白河，我们常去的散步道位在一家店 Aloha Local 的旁边，基本上这里也是沿着鱼田川旁都有很长的步道，选择这段是因为青城白河附近也有不少景点可逛，建议选择夕阳时分来这边，一边看夕阳一边看河散步。青城白河的景点请参考青城白河五选。第四站来到一个比较冷门的地方，桃园川绿道。虽然这里跟前几站比起来风景没有到很厉害，但因为在这个横跨山并区与中野区的住宅区中，竟然隐藏了一条超级长的东西向散步道路，可以看得出来某些路段两旁都是紧邻着住宅，但却都多多少少有一些绿色植物，所以很想介绍给大家。建议从高原寺附近的商店街开始，往中野的方向走，两个区域也都蛮好玩的。我们穿过桃园川绿道啊，这一条就是高原寺的商店街，但是我们要继续往桃园川绿道的方向走。中野与高原寺的介绍，请参考吉祥寺散步到中野的影片。第五站是位在电这个地区的石川岛公园，这里是青城白河的鱼田川，再往下游的琴海运河。脚本写到这里，我只能说，东京都内对于各种河边的步道真的规划得很完整，不管是公园、植物、步道宽度与衔接度都很高，也兴起了我未来想拍个东京河流走着桥的想法。这里最靠近的站虽然是月岛，不过建议大家从门前重町走过来，这套行程请参考青城白河散步到月岛的影片。第六站来到了龟户天神社，这里也是稍微偏远一点点，不过附近有晴空塔可以逛，所以别怕。会想推荐这里的原因是
虽然东京有不少神社都有葱郁的树木，但这里却很不同。这里种的是紫藤花，即使不是在花季前来，紫藤花架的高度以及茂密度，都给人与一般的神社很不一样的氛围。加上可以远眺晴空塔的背景，推荐大家来这里散步，顺便参拜。从这里步行15分钟可以到鸭上站。晴空塔的介绍可以参考《东京夜景十选2020》。第七站是台场海滨公园，这里的海边是东京人自己都很爱逛的有名海滩。因为海滩的腹地加上邻近的公园绿地非常广大，周遭又有码头，不少东京人周末都会在这里野餐、搭帐篷、玩沙滩活动等等。这边的夕阳也是一绝，建议在下午到黄昏的时段前来。台场的介绍请参考台场景点十选。第八站是井之头恩赐公园，这里或许是十个地方中我私心最喜欢的，因为它是一个适合在秋天的下午直接放空半天的悠闲地方。这里春天的时候有樱花，秋天有枫红。公园中心还有井之头池的湖水景色，沿着池边走走停停，看着湖水发呆，是我5年前自助旅行的真实行程。这个区域要坐到吉祥寺站，车站周遭加上公园就能玩上一天喽。介绍请参考吉祥寺散步到中野。第九站跑得有点远，直接来到镰仓的海边，这里有七里滨、游比滨跟柴木座海岸，是我们有去过的，都蛮推荐的。七里滨的沙滩略窄一点，但这里有一家大推的夏威夷餐厅 Pacific Drive-In。 而游比滨海水浴场跟柴木座海岸都是很热门的沙滩，夏天的时候有超多日本年轻人会在这里玩水。玩水累了可以到这个柴木座 Terrace 休息看海。讲到这里不禁令我想起了3年多来想要在湘南海岸拍摄比基尼特辑的梦想啊。镰仓江之岛的介绍请看江之岛镰仓横滨美食海景一日游。最后一站我们来到了横滨的山下公园，这里跟台场有点像，都是有海景、港口以及公园的绿地规划。横滨在1923年的关东大地震受到很大的损害，那当时地震摧毁的建筑的瓦砾呢拿来填海造路，然后是现在山下公园的腹地。那这个横滨的山下公园呢也是1930年开园的哦。我身后方的是重要文化船日本游船冰川丸，从这边就可以看到大栈桥的观景塔，还有港未来标志性的摩天轮了。横滨的完整行程请参考横滨散步一日游。以上就是10个东京散步看风景的好地方啦，我们下集见，拜拜。